身为妈妈的美伢绝对是会唱摇篮曲的。不过美伢的摇篮曲到底是对谁用的呢？这天美伢去探望住院的小新。小新，妈妈马上就来了，不要哭了，乖啊！当然小新早就没事了，美伢强制把小新带回病床上，并希望小新快点睡觉。不过小新竟然提出了要求，妈妈也一起来睡吧。啊，这么大了还撒娇啊！美伢也没多想，就与小新一起睡了，并且还主动唱了摇篮曲，并且摇篮曲功效强到唱一句就想睡了。虽然是美伢想睡，而等美伢醒了后还傻傻的。今天身体状况如何？便秘的情形还是没有改善。美伢，你到底是唱歌强悍还是睡觉强悍呢？